小妹，我们走了。哥，嫂子，你们等一下，这是我自己种的新鲜蔬菜，还有土鸡蛋，你们拿回去吃吧。我要你这东西干什么呀？你看你都把日子过成什么样了。哥，您放心吧，我现在过得很好，等过几年孩子长大了，我就去城里打工，挣了钱回来盖大房子。我一直都让你跟着我干，可是你呢，偏偏为了爱情嫁到这鸟不拉屎的大山里。你看你把日子现在过成什么样了，就连你那婆婆每天对你横眉冷眼的。我问你，你为了你所谓的爱情一直守在这个山里，这么做值得吗？哥，谁不想去大城市啊？谁不想穿漂亮裙子还有高跟鞋？可是我这几年真的走不开，要不等过几年孩子长大了，我就去城里找你们。好了，反正我说什么你都听不进去。可是你想过没有，你为了你那所谓的爱情，你一直拖一直等，再过几年你就老了呀。哥，道理我都懂，既然我做出了选择，我就应该为这个选择坚守一辈子。你妹夫他其实对我挺好的，只是这日子平淡了一些，但是我相信只要两个人心往一处使，这日子肯定会越过越好的。小妹，哥是不忍心看你受苦，哥心疼你呀。来，这里有些钱，你拿着。哥，这钱我不能要。好了，小妹，让你拿，你就拿着啊。给。哥。妹，这些年你过得也不容易，这些东西你就拿回去吧，我们就先走了啊，你一定要照顾好自己。哥，嫂子，你们有空一定要回来看看我，我给你们做饭吃。小妹，等你孩子将来长大了，哥就回来接你。哥，嫂子，我们晚几天再走吧，再住几天。哥，小妹，你放心，哥一有空就回来看你，你要把自己照顾好了。哥，等过几年孩子长大了，我就过去找你。小妹，好了，别哭了，哥就先走了。哥，你们慢一点。小妹，你一定要照顾好你自己。哥，小妹，密码是你的生日，你一定要照顾好你自己，哥有空就回来看你。